新的一天开始，奶奶正做着早餐，阿拉德已经饿了，手里拿着饼，吃得津津有味。山里的生活很艰苦，尤其是现在经常刮风，给他们的生活带来不小的困扰。而奶奶打理着羊群，还要照顾阿拉德，分身乏力，有时候难免会发脾气。达利又想要进城去，他问妈妈是否要捎带东西。奶奶说什么都不想要。她昨天的时候还训斥了达利，现在生活算是稳定了下来，在奶奶看来还是安稳在山里牧羊，照顾好阿拉德。达利走后，奶奶就开始清理冰箱，家里的事情很多。达利离开后，奶奶就更忙碌了。刚刚狂风大作，把东西吹得乱七八糟，生活变得困难。这样的天气，阿拉德待在外面十分危险。奶奶抱着阿拉德躲在厨房里，先给他吃了些水果。耳畔的风呼啸而过，小家伙也感到害怕。好在奶奶陪伴在他的身边，安慰着他。刚刚奶奶祈祷风快些停下来，阿拉德躺在厨房地毯上睡着了。气温有些低，奶奶特意给他盖上了厚厚的毛毯。趁着阿拉德睡着的功夫，奶奶去山里收集了干柴，顺便把羊群撵回来。又到了每天挤羊奶的时间，也难怪他和达利发火，毕竟牧羊点的事情很多。奶奶希望达利可以给自己搭把手。阿拉德睡醒后不太高兴，似乎是被狂风吓着了，而且今天爸爸不在，他有些伤心。好在还有摄影师陪在身边，天气不好，他带着阿拉德来到房间里踢球。奶奶要照顾一大群山羊，此时也没时间陪阿拉德。和摄影师互动了一会，小家伙的情绪平复了下来。他很依赖爸爸，可爸爸总是有事离开家。阿拉德还小，达利应该把生活重心放在阿拉德身上。在山里生活的这段日子里，他吃了不少苦。阿拉德还没有穿鞋子，仍然光着小脚丫，走在凹凸不平的路上。摄影师既要陪着阿拉德玩耍，还要拍摄视频，也是够忙的。阿拉德的皮球滚到了下面，这里是个陡坡，并不适合踢球。看到阿拉德跑到了公路边，摄影师也紧紧地跟随在他的身边，照顾他的安全。虽说公路上车辆不多，但在路边玩球十分危险。小家伙似乎又感冒了，时不时地咳嗽几声，还是要带着他去医院看看。但达利没有重视，而奶奶整日都围着羊群打转，那些羊就是他全部精力寄托。阿拉德就像一朵无人照料的小花，在生活的风雨中飘摇。他缺乏细致入微的呵护，没有妈妈在身边，他就像断了根的草。阿拉德刚刚踢球，一直没有穿鞋子，小脚丫整日里在山中奔跑，也已经逐渐习惯了。他的衣服也脏了，小脸也变成了小花猫。奶奶此刻不在家，他已经撵着羊群进山了。阿拉德只好坐在这里等着奶奶回来。很多时候都是他一个人默默地玩耍。在村里的时候，阿拉德经常可以见到哥哥姐姐们，生活更有趣。而山里的生活有些冷清。阿拉德想要抱抱小羊羔，摄影师特意给他抓来一只，但他告诉阿拉德要正确的方式抱着它。今天气温下降，加上狂风不止，山里的气温变幻无常，要适当的添加衣服。阿拉德有些流鼻涕了。
小羊羔成为阿拉德的小伙伴，他很喜欢这些可爱的小动物。看到小羊羔走了，他显得很着急。今天的阿拉德没有往日听话，时不时地哭闹几声。奶奶终于把羊群安置好，她点燃火堆后，开始加热羊奶。刚挤的新鲜羊奶要放到锅里消毒。阿拉德饿了，他去旁边把大饼拿了过来，正好奶奶把羊奶加热好，可以给他用热乎乎的羊奶泡大饼吃。各种食物对阿拉德来说都很美味，其实照顾阿拉德很省心。此刻饥肠辘辘的阿拉德急切地盼望着食物，奶奶也加快了手里的动作。小家伙平时活动量大，吃进肚子里的食物很快就消耗没了。阿拉德的食量很大，奶奶刚刚给他泡的羊奶大饼，他吃得一干二净。看到他的衣服脏了，奶奶找出干净的衣服给阿拉德换上，并给他洗干净脸。爸爸不在的日子里，阿拉德只有奶奶可以依靠，可奶奶终究是上了年纪，岁月在她的脸上刻下了深深浅浅的皱纹。她不仅要照顾阿拉德，还要操心那一大群山羊，毕竟精力有限。她拿出吃剩下的米饭，想着喂给家里的鸡群。阿拉德也赶忙凑到跟前，但这些米饭已经变质不能吃了。下午的时候，气温更低了，奶奶紧紧地把阿拉德抱在怀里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